这是他的downtown。图书馆，这是市政府，这边还有富国银行，说明这地方还不小。UUS Bank，这是图书馆，到了，正在抵达，目的地位于右侧。图书馆位于右侧。这是前面是市政厅，后面是教会，这边是图书馆，挺不错，可以到图书馆去。到图书馆去。Library， 这个给那个很多图书馆都一样，设计的是一样的道理。看看图书馆，看看图书馆是什么样子的。这边是教会，前面是市政厅，这边是 county， United County Library。哪边是开的？几点到几点 ？Close. Service available for return. 这个也关了。Yeah, sorry, we are closed. 关了。现在没处去，到处没有啊。这是他的事。好。这是张向东在怀俄明给大家带来的报道。刚才是下雪了，雪后天晴。拜拜。